小猪佩奇一家来参观兔小姐新建的热带雨林馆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用粉色涂猪爸爸的头部，用粉色涂小猪佩奇的头部。用橙色涂猪妈妈的衣服，用蓝色涂猪爸爸的衣服，用红色涂小猪佩奇的衣服，用黄色涂兔小姐的衣服，用浅黄色涂兔小姐的头部，用浅蓝色涂雨点，用深绿色涂热带雨林馆里的树叶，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画到这儿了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关注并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